中国“一带一路”计划不只让斯里兰卡等许多开发中国家陷入债务危机，也留下了烂尾的工程。中国在南美洲的厄瓜多撒钱新建的科多新克莱大坝，居然出现了数千条的裂缝，而且引发崩裂的担忧。另外看到是位在非洲的乌干达，中国所承建的水力发电厂才启用运转没几年，也出现了数百处的建造瑕疵。 水坝坝体惊见裂缝，而这样的裂缝竟然有数千条，就出现在南美洲国家厄瓜多的科多新克莱大坝坝体。这一座水力发电厂是厄瓜多史上最大规模的基础建设计划，当初是由中国砸下巨款27亿美元新建。2016年启用时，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还到场演说，但才不到几年，低劣的工程品质就现形，升高水坝可能崩溃的隐忧。 He also said that the project did not go through a rigorous international bidding process, and therefore construction continued, knowing that the material coming from China was defective. 过去10年来，中国透过“一带一路”计划花费上兆美元，企图透过发展经济贸易来扩大在亚洲、非洲和拉丁美洲的影响力。根据世界银行的报告指出，中国已经成为开发中国家最大的政府债权人，这也让许多国家深陷债务陷阱。厄瓜多前能源部长欧提兹就表示，会出现问题是因为中国建设计划提供的设备与零件品质不佳，而巴基斯坦政府去年则是关闭了尼勒姆吉鲁姆水力发电厂，因为他们在一条将水输送到山上来驱动涡轮机的隧道发现裂缝。 乌干达的电力公司也表示，在尼罗河上由中国承建的一座183兆瓦水力发电厂出现超过500处的建造瑕疵。从2019年开始运转后，就故障频传。这座发电厂的成本是5亿6770万美元，当中4.8亿美元获得中国进出口银行提供优惠贷款。 而另一座由中国建造的600兆瓦水力发电厂，则是工程延宕3年。 Critics say China's infrastructure projects in Africa increase Beijing's influence on the continent, along with African debt. 但即使发电厂依旧无法运转，乌干达政府必须开始偿还从中国银行融资的14.4亿美元。换全林仲报道。 今年是美国联邦最高法院对罗诉韦德案做出的历史性裁决了，支持堕胎权的第50周年，全美有超过180座城市因此举行堕胎维权游行。而特别值得一提的是，去年联邦最高法院推翻的罗诉韦德案裁决，使得许多州是先后都建立了限制堕胎的禁令，这让今年游行多了一些悲愤的色彩。 My body, my choice. 成千上万个民众聚集在街头，高举着抗议标语，并整齐地呼喊着口号。自1973年以来，堕胎维权组织每年1月22日都会举行罗诉韦德日游行。值得一提的是，今年恰逢罗诉韦德案获得历史性裁决的第50周年。 美国超过180个城市22日同步举行堕胎维权游行，只是今年氛围带有些许的悲愤色彩，原因是去年最高法院推翻了维护联邦堕胎权的罗诉韦德案裁决。在罗诉韦德案裁决被推翻后，美国10几个州都推出了几乎完全限制堕胎的禁令，其中包含威斯康星州。值得一提的是，威州近期将举行最高法院的大法官选举，而这将决定未来堕胎权在威州的命运。You come for our abortion rights. You come for our reproductive rights, and we will vote you out. 美国副总统贺锦丽也在佛州出席相关活动，并发表演说。他也借机批评佛州议会去年通过的堕胎禁令是共和党极端分子侵犯人民自由权利的偏激做法。The right of every woman in every state in this country to make decisions about her own body is on the line. And I've said it before, and I will say it again. How dare they? 与此同时，数万名反对堕胎的倡议者也举行了游行活动，借此庆祝联邦最高法院推翻罗诉韦德案。事实上，美国社会对于堕胎权议题已经争论了大约半个世纪，尤其是每年将近选举时，关于堕胎争议的舆论都会再次沸腾。各党派政治人物对堕胎权的立场也成为美国民众关注的议题之一。
华语新闻薛佩萱综合报道。感冒用的咳嗽糖浆出现了致命危机。世界卫生组织23号发声明指出，有一款非处方的咳嗽糖浆在生产的过程当中受到了有毒化学物质的污染，导致甘比亚、印尼跟乌兹别克有超过300名5岁以下的孩童在服用之后出现了急性肾损伤而丧命，因此呼吁各国要停止流通这款致命糖浆。咳嗽不只是许多人感冒生病时不堪其扰的症状，因此非处方咳嗽糖浆的发明也造福了世界各地不少民众。只不过本该是救命药物的咳嗽糖浆，竟然夺走了超过300名孩童的性命。世界卫生组织 WHO 23日发布声明，表示去年在甘比亚、印尼以及乌兹别克已经有超过300名5岁以下的儿童因服用某款咳嗽糖浆而死于急性肾损伤。I was shocked. I couldn't believe it. It was like a dream.And it all happened so quickly since the first day he fell sick until the day he died. 而主要的致死原因是这些有问题的咳嗽糖浆中含有非常高浓度的二甘醇基乙二醇。WHO 解释，这些污染物是用在工业溶剂以及防冻剂中的有毒化学物质，即使误食少量也有可能致命。Tata wol tatale wol tinano kote. Sa dindindol mulbe Gambia kono mulbe baluri. Wol la life nyanta safe lale. Nyanta wulila akulale. Wol la life safe in the side.除了甘比亚、印尼和乌兹别克外，由于出问题的咳嗽糖浆也有在菲律宾、东帝汶、塞内加尔以及柬埔寨进行贩售，因此这些国家都有可能受到影响。对此 ，WHO 已经对4间印尼制造商发出警告，并且进行调查。WHO 稍早也要求将印度2家药厂所生产的问题咳嗽糖浆下架。WHO recommends all countries detect and remove these products.WHO 在声明中也呼吁各国采取立即行动，保护全球儿童免于被污染药物危害身体健康的威胁。华语新闻薛佩萱综合报道。乌俄战争已经迈入第11个月，由于俄罗斯可能会在春天全力大反攻，欧洲到底要不要提供乌克兰德国制的豹2坦克？德国至今都还没有点头。波兰总理表示，就算没有获得德国的批准，还是会将波兰的豹2战车送交给乌克兰。欧盟则是再批准军援5亿欧元给乌克兰，总计援乌的总金额已经达到36亿欧元。高举乌克兰国旗，大批民众聚集在布鲁塞尔的欧盟机构外头，就是要告诉欧盟，乌克兰需要德国制造的豹2坦克。究竟要不要提供豹2主力战车给乌克兰，依旧在德国卡关。波兰总理莫拉维兹奇现在表示，不管德国是否批准，波兰身为盟国，本来就能在未经德国的许可下，将波兰拥有的豹2战车送交给乌克兰。Wystąpimy o taką zgodę, ale to jest temat akurat drugorzędny. My nawet jeżeli byśmy tej zgody ostatecznie nie dostali, to i tak w ramach małej koalicji, jeśli by Niemców nie było w tej koalicji, i tak przekażemy nasze czołgi razem z innymi na Ukrainę. 德国外交部长贝尔伯克随后松口表示，如果波兰将豹2战车移交给乌克兰，德国不会出手阻挠。情报显示，俄军在春季有可能展开大反攻，而欧洲各国军队使用的德制豹2坦克，普遍被认为是最适合乌克兰抵御俄国的战车，但必须经过德国同意才能转交给乌克兰。德国是否真的放行还不确定，但欧盟持续力挺乌克兰，对提供乌国第7批军援达成协议，批准向乌克兰提供超过5亿欧元，大约台币165亿的军事援助。We will continue our support to Ukraine. Ukraine has to win this war. 俄罗斯则是指控乌克兰在核电厂存放西方供应的武器，包括美国提供的高机动性多管火箭系统，但并未提出任何证据。乌国官员对此也予以驳斥，表示这并非事实。欢迎收看林综合报道。整体来说，乌俄战争陷入焦灼，但是俄罗斯的官员却忙着用外交来固装。其中，俄罗斯国会下议院议长洛沃金23号就访问伊朗，他表示，西方国家制裁只会让俄国跟伊朗2国之间的关系更为团结。还有俄国的外长拉夫罗夫23号访问南非，根据了俄国官媒的报道，俄罗斯、南非跟中国将在2月举行联合军演，而搭载锆石极音速飞弹的俄罗斯的军舰也将会前往助阵。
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罗夫23号亲自访问金砖5国轮值主席国南非来取暖，不忘再把乌俄战争歹戏拖棚甩锅到西方国家身上。Когда мы говорим о том, что там происходит на Украине, мы говорим о том, что эта война, она уже почти не гибридная, а почти настоящая, которую Запад долго готовил против России. 路透报道，尽管南非过去曾呼吁俄罗斯从乌克兰撤兵，但如今态度却是法夹弯。不过，在南非展现与俄罗斯友好的同时，场外同时也有抗议民众示威反战。South Africa's ruling African National Congress has historic close ties with Russia from when it was a liberation movement opposing white minority rule. The two countries and China will carry out joint military drills next month. 继南非日前宣布，2月17号起将与俄罗斯与中国进行为期10天的联合海上军演，而这也将是3国的第2次类似军演。23号，俄国官媒塔斯社更报道，搭载锆石极音速飞弹的俄罗斯驱逐舰高西科夫海军上将号也将参与军演，是俄国军方首次正式提及。另一方面，由于多个北约盟国不断施压德国提供豹2坦克给乌克兰，23号，俄罗斯以爱沙尼亚反俄为由降级双方的外交关系，并且驱逐对方的使节之后，爱沙尼亚也同样回敬，其后邻国拉脱维亚也跟进要求俄罗斯大使离境。Санкции, объявленные Соединенными Штатами Америки и их сателлитами нашим странам, только сплачивают. 战事焦头烂额之际，俄罗斯不忘持续打外交战，就连国会下议院议长沃洛金23号也前往德黑兰确认伊朗的眼神。沃洛金更表示，西方向基辅运送攻击性武器，威胁俄罗斯领土，将使得反对动用大规模杀伤性武器的立场站不住脚，更呛瞎将导致全球灾难。华尔新闻卢巧平综合报道。继美国前众议院议长裴洛西在去年8月访台之后，现在共和党籍的众议院新科议长麦卡锡也要访问台湾了吗？有美国的网站引述了白宫知情官员的说法，麦卡锡可能会在今年春天到访台湾，而美国的五角大厦正在为此做准备。美国共和党籍的众院新科议长麦卡锡也要访问台湾了吗？美国政治新闻网站9倍新闻引述美国总统拜登政府知情官员的说法，指出麦卡锡可能会在今年春天到访台湾，而美国五角大厦正在为此预做准备。去年美国民主党籍的众院议长裴洛西计划访台时引发热议，麦卡锡当时公开呼吁裴洛西应该来台湾，还表示他如果当选议长也有意率团来台。麦卡锡是有台派，对中强硬，拥有16年联邦众议员资历。他在就任议长职务后，在跨党派议员支持下，成立众院美中战略竞争特别委员会，显示出重视中国带来的挑战。不过，去年裴洛西在访台后，中国不只在台湾周边举行大规模军演，还禁止进口众多食品业者的产品。麦卡锡这一趟行程，在展现对台支持之际，也可能引发台海情势再次升高，以及加剧美中紧张关系。美国国防部与麦卡锡办公室对报道内容拒绝评论。倘若真的成型，麦卡锡将成为1997年以来第3位访台的美国国会议长。欢迎全阿林综合报道。迎接兔年的到来，解放军驻香港的部队21号在微博上传了一支影片，向全中国的人民拜年，并且送上祝福。然而，影片当中军队跟战车所排列出来的图阵，却意外掀起了讨论。驻港解放军21日上传了一支贺岁短片，上百名解放军和军车排成不同的队形图案，以磅礴的乐声与气势十足的口号，向全中国的人民送上新春祝福。然而，军队所排出的图阵却意外引起热议。画面中可以看到解放军部队人人手持步枪列队，与28辆军车一同组成2023 To Be 以及 Number One 的图阵，可以明显看出这是采用了 To Be Number One 的谐音。不过，有眼尖网友发现，下排图阵乍看之下就像是 BNO 的字样，而 BNO 作为英国国民海外护照的英文缩写，在香港是一个极为敏感的社会议题，因此这个贺岁短片让不少香港民众感到十分尴尬。中国近年来压迫香港的举动越演越烈，时常引起国际挞伐。对此，英国政府也宣布，从2021年起，符合申请 BNO 护照的香港人以及其家属，
可在英国居住、读书或工作。而中国官方则宣布不再承认 BNO 护照为有效证件。驻港解放军的春节拜年影片因阵型字样意外掀起讨论，也让中国饱受争议许久的香港议题再次受到外界关注。华语新闻薛佩轩综合报道。大年初三涌现了走春的车潮，高公局预估车流量将会是平常的1.6倍，可能是春节中最塞的一天。到了下午啊，国北返的车潮涌现，尤其是在国道5号雪隧的车多，预计会一路塞到深夜才会缓解。而24日开始呢，特定的路段以及时段开始实施高承载管制，民众出门前要多加留意。高速公路上车子一辆接着一辆，春节连假第5天，国道出游车潮涌现，预估整天的交通量将达到140百万车公里，是平常的1.6倍，将成为春节最塞的一天，一路从白天持续到深夜。国道全线交通量截至下午的3点，来到72百万车公里，预估本日将会达到140百万车公里。在国道5号部分，截至下午3点。雪隧北向通过量为2万辆次，较去年同期大致相同。车潮涌现，国道5号宜兰到头城北向路段还曾经出现紫爆，国道1号北向丰原到台中系统，还有国道3号北向中埔到竹崎路段，以及大山到竹南等等，都曾出现拥塞的情形，是要特别注意的地雷路段。另外，在国5部分，目前雪隧南北向的雪隧上游都还是有车多的情况。尤其北向的部分的车多情形，预计会直到深夜才会逐渐疏解。交通部高速公路局也从24日开始，在特定的路段以及时段实施高承载管制。想要利用年假出游的民众，上路前还得先做好功课，才不会开心出门，败兴而归。华人新闻吴怀汉、邱子玲采访报道。今天也开始变天了，小霸王寒流来袭，各地的气温直直落。桃园拉拉山中午下起了今年的第一场雪，宜兰太平山这边也出现了冰线雾凇美景，各地的山区都涌入了等雪的民众。气象局发布了低温特报，初3晚上到初4的清晨会是最冷的时候，可能会出现6度以下的低温。一片片白雪纷飞，让现场惊呼连连，民众连忙拿起手机记录下这难得的一刻。24日中午，桃园的拉拉山迎来今年的第一场降雪，雪好大哦，超开心的，就是碰碰运气的，对啊，哇，超嗨的，顾不得吃饭，赶快冲出来。小霸王寒流来袭，初3全台气温直直落，各地高山都涌入了等雪的民众。武岭一片雾茫茫，山头树枝、指示牌上面都结霜。宜兰的太平山上也出现了冰线和雾凇。翠峰山屋的前的广场有下起了今年的第一场冰线，那在翠峰林道8K 往后陆续也出现了一些雾凇的情形。气象局也针对全台发布了低温特报，有持续10度左右甚至6度以下的低温发生几率，最低温则是出现在初3晚上到初4的清晨。那未来1周的话，会有2波的冷空气影响。那第一波的话，就是从今天开始一直到初5的清晨，是受到寒流的影响。不过很快的，在初6的时候，又会有另外一波比较强的冷空气南下，所以包括现在在北部跟东北部2000公尺以上的高山，那甚至在中部跟东部地区的3000公尺以上高山，是不排除是有些下雪的机会。初3喜迎今年第一场降雪，虽然全台低温笼罩，不过水汽逐渐减弱，想再看到大雪纷飞的情景，就还得再碰碰运气。华人新闻吴海汉、邱子玲综合报道。大年初3，蓝绿白阵营有意问鼎2024的人，把握时间来跑行程。新北市长侯友宜到莺歌石步道走春，展现更上层楼的企图心。副总统赖清德则是继续完成过年期间走访全台51间公庙的计划。另外，民众党主席柯文哲安排到新北市的庙宇来参拜，互尬人气。差点脚滑跌倒，实在有惊无险。新北市长侯友宜大年初3出门走春，走步道要登高望远，是想要更上层楼，冲向2024吗？只要任何人愿意为这一块土地多做事，我们都要给他说一声加油。选不选2024依然不松口，不过动作可是越来越多。春节期间行程满档，积极跟民众拜年，累积人气。民进党的赖清德过年行程比平常更多。劳务状况
副总统赖清德全国跑透透，一早就到桃竹苗3县市公庙跑透透。小弟你讲吼，初一早、初二早、初三困到饱，咱清德也无困到饱。当然没睡饱，跑到桃园马不停蹄，继续到公庙发福袋。前桃园市长郑文灿陪到底，还一同拉抬人气。一个被拱总统，一个被拱院长，蓝绿阵营利用过年跑透透，民众党主席柯文哲也不能输，到新北市抢攻侯友宜大本营。不过传出他积极安排年后访美，却吃了美国的闭门羹。什么碰壁都还在规划而已，都还没，人时间什么时候去都还不确定。蓝绿政坛初3不休息，比行程比人气，为2024大选累积筹码。欢迎学员陈明燕、郭思文、柯冠陈、宋芷宁，桃园新北采访报道。春节期间，国军弟兄保家卫国没有假期，而为了增强战力，伞兵基地大胜溪营区最新的训练设备首度曝光了。使用 VR 技术模拟高空情境，让训员们能够不受天气影响来进行跳伞的战技训练。而透过伞兵实际跳伞的画面，看到在强烈的乱流下，还得控制好方向，降落在目标区域，相当不容易。全副武装从 C13栋运输机上一跃而下，俯瞰大地。降落伞因为高空的乱流不停晃动，但伞兵们没时间害怕，不停拉动手中的绳索，与时间赛跑，力求完美降落在目标区域。这是陆军航特部空训中心的高空渗透跳伞训练班，训员们实际操作美制的 RA3洞洞型高空渗透伞，不仅要安全着陆完成跟踪队形，还得因应高空中的风向、风速变化适时调整，难度非常高。因此，这些伞兵们在实际跳伞前，还得先经过严密训练以及考核。第一阶段，训员们得先完成跳水、模拟操伞等训练，掌握跳伞的基本要领，通过评鉴后才能实际开始跳伞，并从中累积经验，掌握操伞技巧。而最新的伞兵基地大胜溪营区训练设备曝光，国军采用 VR 技术模拟高空情境，让训员们能不受气候影响，反复练习跳伞。伞兵们在战时得从高空渗透、破坏、占领敌军重要设施，任务相当重大。因此，训员们时时刻刻绷紧神经训练，不畏险阻，势必拿下代表伞兵荣誉的神龙臂章。欢迎新闻，郭思文、王一德，屏东采访报道。美国众议院新任院长麦卡锡可能要访问台湾，民进党立委王定宇透露，早在去年9月，他就代表立法院长游锡堃亲自赴美，邀请麦卡锡来台。但还记得去年裴洛西访台的时候，引发了中国的强烈反弹，不仅大动作的围台军演，更禁止了许多农产品进口。若麦卡锡真的访台，学者分析，恐怕会让两岸爆发冲突。赖副，美中院议长访台有被接洽吗？被问到美国众议院议长麦卡锡传出可能访台，副总统赖清德没有正面回应。不过，党内立委王定宇却先自曝，早在去年就亲自邀请麦卡锡来台。邀请麦卡锡访问台湾的邀请函是在去年9月份，我亲自飞到华府送交这个邀请函。我们要提醒国际社会跟中国，台湾有权利接待我们的朋友，欢迎任何国际友人能够到台湾来走一走。台湾最重要的是台海区域和平的稳定。笑称维持台海稳定最重要。不过去年8月，当时的众议院院长裴洛西访台，引发中国强烈反弹，不但大规模围台军演，也禁止许多农产品进口。如果再度邀请麦卡锡来台，恐怕让两岸冲突一触即发。强调共和党抗中或者是制约中国立场呢，是比民主党还要再更强劲一些，这肯定会引起两岸紧张的。否则的话，不会传出麦卡锡要到访台湾这个新闻之后呢，美国的国防部也就是五角大厦也正在传出他们正在积极的在做一些运作。这些人来到台湾之后，中国的反应才造成现状的破坏。所以，如果前提本末倒置，就会把它以为是挑衅；但是如果正确的看待这样良性的互动，就会视为是台湾跟全世界之间的连结。麦卡锡访台势必让台美关系更上一层楼，但付出的代价恐怕也不少。台湾跟美国做好准备了吗？
澳洲、纽西兰、日本、韩国各自也有各自的盘算。美国非常清楚的强调，希望这些国家来帮助，可是这些国家也明确的告诉美国，要帮助台湾，也许不会是美国所想象的出兵协防，包括了对于军事演习的反应，包括了非军事演习。记得那时候像我们的网络有一些瘫痪的现象的一个重新的维护。如果中国今年还是有这样军演的挑衅的时候，我觉得我们应该有更及时，甚至更预前的去做反应。美中对抗战场延伸到台海，麦卡锡如果真的访台，台海局势将再度面临危机。欢迎新闻，郭思文、陈明业、王一德采访报道。走进疫情与战争的双重挑战，走进美中台三方的政经博弈，走进地缘政治中的战略棋局。寰宇全世界2023再升级，每周一到周六晚间9点，带您走进全世界。